这是我的3部老手机。第一部 iPhone 6s 是我非常喜欢的一部手机，一直收藏到现在，所有的功能都是正常的。目前它的电池待机时间还可以，待机时间慢是因为目前升级了最新的 iOS 9.3系统，比较费电。如果用老系统的话，它待机时间还是可以的。我们看一下它的电池。今天是因为录视频拿出来用的，其实我很长时间已经没用了。它的待机就是上一次充电到现在已经1万多个小时，这个应该是不准的，这上面显示1万多个小时。这个系统是看不到电池剩余的，但是凭我的感觉这电池还是可以的。我就充到了89%，到后面是涓流，所以后面不充了。其实还是可以的，就是有点卡。完美的外观，就是如果它的系统或者是处理器硬件如果能提升的话，这样的外观拿出去，我觉得还是不落后的，还是可以用的。然后我的下一部手机，其实，在买这个6s 之前我还用过 iPhone 6，iPhone 6是2014年首发的时候买的，用了1年之后换安卓了。当时比较喜欢乐视，但是乐视一直到后面倒闭之后，我又换回苹果了。我发现还是苹果省心一点。乐视那个后来倒闭了之后，里面云相册的图片都没有了。但是我换回苹果之后，之前手机的相册立马就到新手机了，所以用苹果还是非常省心的。但是时间久了，它这个电池鼓包了。这个电池本来我是换过一次，就是当时电池有点下降，换过一次。但是这个电池换的电池应该是不太好，鼓包了，导致这个屏幕都顶的翘起来了。我当时觉得那个电池是大容量的嘛，但是没想到用了2年3年之后，电池锐减，最大容量只有17%。但是凭我的经验这17%也是虚的，应该是10%以内，因为它已经鼓包了。就是我这个是刚充满电的情况下，它等一会儿，比如说。现在在这个界面没有什么程序的情况下，它可以坚持久一点。如果开启大程序，很容易就自动关机了。它这个电池是虚的，目前是这个样子。然后这个手机我也用了几年了吧，2、3年，然后一直作为一个备用机收藏，一直没卖它。后面买的手机 iPhone 11都卖掉了，这个手机没卖，因为这个电池现在实在是不给力，所以又买了一个。这个是在淘宝的淘工厂买的。20多块钱，非常便宜。生产日期是6月8号，这个也是大容量电池，反正比官方的大一点。这个电池好不好我不知道，我是随便买的，我只是希望它不要像之前的电池一样，用个2年就鼓包了。如果是官方电池就像我这个 iPhone 4S，官方电池它虽然那个容量会下降，就和刚买来的时候一样会下降，但是它质量很好，用这么多年它电池没有大的问题，它只是自然的下降。不像这种电池用的突然鼓包了之后，它就容量就锐减。可能山寨的电池它用的那个电芯不太好。我还用过这个 iPhone SE， 我是比较喜欢这个小巧的外观，所以一直保留到现在，非常小，后面也非常漂亮。这电池还有87%，这个电池夏天用没问题，但是在冬天也是有点问题，冬天用的非常快，不知道什么问题，可能这个电池比较怕冷。可能当时那个技术有问题，电池比较怕冷，夏天用是没问题的。这个手机我是留着看 TikTok， 没有插卡。接下来我们开始换电池。这个手机先关机。好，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配件，这个配件好像还蛮多的，现在已经非常卷了。我当时买这个电池的时候好像是100多。现在这个电池只要20多块钱，我们看看它怎么样反正从这个容量来看，我觉得还可以的。没有了。现在很卷它里面的东西还挺多的，有一个说明的卡片，这个卡片视频我已经看过了。然后电池本体，然后后面有一个防水胶。我之前换都没有贴防水胶，其实贴了也没用像这样都已经撑开了，有什么用呢？然后下面还有一些螺丝刀，这个配件是真的比较齐全2个螺丝刀，一个这个，一个吸盘，一个滑片。我搞不懂你这个卖电池的还送一
送一个充电线或者数据线，就说明他们卖电池的肯定是卷到一定程度了。这种可送可不送的东西，他都送给你了，真的是太卷了。我2个螺丝刀不知道是哪一个，应该是这个小的，应该是这个小一点的螺丝刀。这个是30毫米0.8。啊，就是这个。好，这是尾插螺丝。你们拧这个螺丝的时候要注意啊，它可能第一次换电池这个螺丝比较紧，因为我之前已经换过一次了，所以螺丝还算比较松。如果很紧的时候拧的时候要注意，千万不要拧滑丝了。那个教程里面说要先往里面按一下，然后再拧。具体我也没试过，我当时拧的时候虽然没这么容易，但是也是一次性就拧开了。还有我这个屏幕有点变形，我估计这个比较难拔出来。好了，现在2个螺丝都拉。然后还有就是拆这个屏幕的时候，它本身原装的是有防水胶的，可能粘的比较严实。你们要用什么热风枪啊，或者是什么电吹风给上面稍微加热，才能吸下来。但是我现在这个就很容易了，因为本身已经撬开了嘛，撬开了我就利用它这个撬，它这个应该是从这个下面先打开的，我这个从这里塞进去，好，塞进去了，应该是开了，这边还有一点粘连。好，确实是有胶，这个地方能看到这个一丝丝的连接，看到了吗？我操，这个电池是真的鼓包了。就是这个电池，我当时还参加他们那个相当于是个什么返现活动，其实就是刷好评给你的返现，给你一个特别优惠的价格。我感觉把自己也坑了，电池是中间是鼓起来了，虽然鼓的不是太明显啊，但是你拿这个对比你就知道了。这边是平面，这个上面是个弧面，看到吗？这个特别是这个电池图标是个弧面。我把它拆出来吧，它这个还好鼓的不明显，鼓的太也明显，我估计手机屏幕都会被撑坏。然后我们第一时间先断开这个电池的连接线，电池连接线是这个，先把它断开。我记得当时拆的时候屏幕是没有拆开的，但是这个教程是让你把屏幕也拆开。我当时就是这样撑着，一个手撑着，然后另外一个手拆，省了一些事情。但是今天做视频我就把全部拆开，按照标准来。这2个螺丝好像长度不一样长啊，自己记一下位置。我是习惯于这样，就是你这个东西是怎么放的，你螺丝还是怎么放，到时候用的时候正好就跟那个一样。这2个都已经拆开了，为什么？我靠，这个小铁片直接，这个电池老化的有点严重啊！它电池这个东西直接粘在我这个铁片上了，这个电池真的是不行，直接粘在我这个小铁片上了，我操！这是真的有点坑。然后我拆上面，上面是显示器的连接，螺丝好像不对，我看看螺丝刀啊，螺丝刀不对，换一个螺丝刀继续拆。这个螺丝长短好像是不一样的。这个送的螺丝刀还行吧，还有磁性，还可以。
哇，这根螺丝好短啊！这个也是超级短，螺丝顺序一定要记好，不然像这种长短不一的，如果你用错误的螺丝，很容易把下面一层拧坏的。放在一起，然后拆一下电池的连接线。这是2根连接，是几根？我看看，3根连接线。好，撬开了。这就是屏幕，屏幕放旁边。然后我们开始弄电池。教程上面说要把这个振动马达先拿下来，振动马达会影响抽这个电池胶。我就按照教程来吧。我记得之前我这样撑着也是把这个马达拿下来的，马达是有点影响。这马达是这个2个触点连接的，所以直接取下来就行了。它是连在主板的这个2个点上。然后我们把电池拿下来，电池就是先把这2个那个胶去掉，直接抠吧。有镊子的话更好，我看看直接抠能不能弄下来。能弄下来。好，我把这边也抠下来。抠胶或者拉胶的时候要注意啊，这个胶可能原装的胶还好啊，如果是第三方的胶，时间长了老化，可能容易断。如果断了的话，就比较麻烦了。好，现在2个都抠下来，然后慢慢的拽，就是拉的时候要注意，你感受一下那个拉力，如果要断的时候，赶紧松手，就不要给它使力了，轻轻的拉。我这个胶也是之前买电池送的，具体好不好我也不知道，看看我能不能一次性拉完。因为这个胶的拉的时候，它的粘性会下降，所以能抽出来。如果是直接撬的话，它很难撬动的，把电池撬坏了都不一定能撬下来。我操，终于断了，不过已经拉出来很大一段了。这个后面的一点点断了也不影响，再度继续拉。只要不是里面断就行。这个胶就是这样，就是你拉扯的时候它容易老化，老化就容易断。最后一点比较好拉，所以稍微快一点。好，完整的一根胶拉出来了，完美。然后我们再拉第2根，还是同样的方法，一定要慢。我操！
这次有点着急了，反正也是最后一段断了，无所谓，只要不是里面断就行。电池已经能晃动了，差不多了。电池已经能晃动了，还有一点点，哎，刚刚稍微着急一点。我找了个镊子，然后我这样伸进去，把它断开的地方再用力，看看能不能把它救下来。还是可以救的，可以救的。用镊子伸进去，因为你从侧面拉的话，它这个胶是不会变成不粘的，它不会失去粘性的。只有这样这个角度拉，它本身就这么设计的，只有这个角度拉，它才会失去粘性。第二个胶是大意了，大意了。你们拉的时候一定要慢。最后直接把电池带下来了。好，这个电池鼓包是实锤了，然后后面这个纸都松掉了。两个电池对比你就知道了，这地方，对吧？厚的还蛮多的。两个电池我们看一下，哎，这电池为什么哦，它上面有胶啊，它上面有胶，我先等一下。这个新的电池容量更高，之前就是高容量版，现在新电池容量更高，而且价格更便宜。这么多年技术有发展，所以容量高是正常的。电池报废就扔旁边，然后这个铁片粘的有点紧，你把这个铁片弄下来。好，接下来装新的电池。这个胶它应该是已经在电池上了，现在做的都比较简单，基本上撕开就能用。哦，这已经是很粘的胶了，它不是以前那种可拉的胶了，它现在的胶就是普通的胶，就是普通的白色的胶，把你固定在这儿。它这个东西简化了，看看它是怎么弄的。哦，如果下次再拆的话，它应该是撕这个东西。它说明的视频里面写的是有一个单独的，像我刚刚拉扯的那种易拉胶，现在这个不是，这个应该是拆不下的。就这样吧，这个胶应该是试了一下蛮粘的，就这样吧，就这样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尽量把它装正，就是电池装正之后再扣上。这电池好像比之前的短一点啊，我看看是不是短一点。就感觉空隙有点大，还真是，它不光是小，还短一点，看，还短一些，所以导致它空间有点大，那就两头要适当的留一点空间。看来现在技术真的是进步了，容量变大，同时电池还变小。我先装喇叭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少一份顾虑。就比如说电池往下装的时候，不至于喇叭装不上，少一份这个顾虑。好，现在再装电池，直接怼到最下面，怼到最下面，留一点点缝隙，最下面留一点点缝隙，避免这个震动模块把电池也震到了。现在应该是差不多，可以顺利的扣上，没问题，那就这样吧。我先把它解开，然后我们先装屏幕。装屏幕之前，我看看这个边角这个胶要不要去一下。之前那个胶已经不太好了，导致进了很多灰，有点脏。看看能不能用这个除胶剂把这个边角给它清一下。
确实能清出来很多灰。就按照这个办法给它都清一遍，清干净之后，这个面都晾了，基本上干净了。如果再处理的话，那就像新手机了，毕竟是个二手机，这样已经非常干净了。然后再处理一下屏幕，屏幕外面就不擦了，就是这个边上的那个胶，边上胶看看怎么样把它清掉，因为等一下要换胶。能够清掉。这个纸叫做除胶湿巾，偶尔用一下还行，用多了可能伤手，大家要注意。等一下用完我就去洗手。应该是有点伤手的。经过刚刚的不懈努力，边框残留的胶基本上已经除干净了，屏幕上的陈年老垢也去掉了。接下来我们贴防水胶，这个防水胶现在意义不大，既然他送了我就贴了。其实我并不会在意它是否防水，它肯定是已经不防水了，我只是怕这些灰尘进去。既然送了我就贴上吧。这边是小一点的，然后这边是大一点的，看这个边角边框这里，先是大的这个角。然后我们贴防水胶，贴防水胶肯定是不难的，对吧？肯定是比贴屏幕保护膜要简单多了，贴钢化膜要简单多了。有点歪，刚说不难就贴歪了。虽然不难，但是你要贴正了，不然它的边框对不上。先定位一个角，然后再定位另一个角。好，现在定位上了。给它4个边框压实，让这个胶下来。好，现在撕下来了。我操，没有全部撕下来，它这个胶也是会断的。按照道理来说，新胶是不会断的，但是它这个会断，可能这个胶品质不太好。你们用的时候肯定是要准备个镊子的，我看看是不是要弄镊子把它捏下来。还真是，这个胶这里就断了。这个胶粘在这个塑料表面粘得太紧了，怎么会粘这么紧呢？好，现在下来了。我这边也是，它这个胶转弯的地方会断啊！我操！好，希望上面顺利啊！希望上面顺利。上面有一个角。好。大体上是可以的，有一点点小缺陷，这个地方刚刚用手按了，你们用的时候切记不要用手按。然后现在装屏幕，电池这个是最后装，因为装了电池之后就会存在一定的安全风险。我们先装其他东西，最后装电池。我们先装屏幕，屏幕有3个这个连接线 ，BTB 连接线，用手可以按下去。能够感受到咔嚓一声就按进去了。最后一个，
好，然后装的时候要注意这个螺丝不要装错，每个地方，它是有两种螺丝的啊，对，它是有两种螺丝，长的是右上角，然后另外3个是短的。我是第一次装这个胶，没有经验，就是你装螺丝的时候，屏幕不要放下来，放下来之后屏幕会沾到胶，然后在抬起的时候会把胶弄得移位了。好，然后还有什么？还有这个电池，现在可以装电池了。哦，按进去了，然后装电池的盖子。好，这就是都装好的样子。最后我们再装屏幕。我是觉得装到这一步了，要开机检查一下吧。那个卖家说你电池胶都不要装，开机检查，有问题就退货。我是懒得退，反正这东西又不值钱，就保持这样的情况下，开机看一下。好，现在正顺利开机了。现在电池健康是100%了，正确识别。好，现在合上。这是怎么装呢？它这个屏幕上面有一个卡槽，看到了吗？用这个卡槽顶住顶边的那个凸出来的地方，然后再装下面，就是用顶部这样。跷跷板玩过吗？就是好，现在顶上了，顶上了之后，然后再慢慢往下压，从上往下依次压下去。好，现在装的很完美啊。这个地方还翘不翘？不翘了，不翘了吧？我把屏幕点亮就知道了。之前翘的时候，这个地方屏幕亮屏之后它是漏光的，现在不漏了。他们专业的修手机的地方会有那种保压，就是你电池这样装上去之后，它那个防水胶啊，它没有充分的接触，它会把这个手机这两面用个东西，用个夹，类似于夹子，但是不是直接夹，它是受力面积比较大，夹子这样夹着夹24小时或者夹多少小时之后呢，怎么样测它的那个密封性呢？就是用把这个耳机孔或者什么孔堵住，把其他的孔堵住，只留一个孔，就这个 SIM 卡的孔，然后往里面吹气，看看保压能保多长时间。通过这种方式来判断它的防水性有没有失效。但是我这个就无所谓了，随便用。这地方好多划痕，这个手机膜都没贴。这部手机是我用，就是基本上不贴膜的一部手机。其他手机多多少少会贴一个膜，这个为什么不贴呢？就是要完美的手感。贴个膜之后，这个地方有个地方会蹭的比较难受。那个其他手机，比如说像这种手机，它本来就是个直边，对吧？直边上面贴个膜，你这样划，蹭不到。我先把尾插螺丝装上，尾插螺丝是这个小的，最后2个螺丝装上，大功告成。电池是什么情况呢？电池这个老的系统直接就显示100%，新的系统或者新的硬件可能换了第三方电池，它会有其他提示。这个老的机器好像没问题。然后我们先试一下它的 WiFi 怎么样。老手机的 WiFi 肯定是不行了，但是基本上是可以用的。就是你如果拿它测速肯定是不行，刷抖音什么的肯定是没问题的。我们先连 WiFi 6的路由器，但是我手机应该是 WiFi 5的。这个是2.4G 的，我们先看一眼2.4G 能跑多少。这个是连的合肥电信，我就随便连个节点，这个速度任何节点都可以测。2.4G WiFi 5的手机 iPhone 6s 跑60兆，这个瓶颈就不是手机了，最垃圾的手机都可以跑这个速度。62，等一下最后看吧，我把这个数据记录一下。上行速度，因为我的宽带被限速了，宽带跑 PCDN 被限速了，所以上行是20。没问题。
然后我再连5G WiFi，再次测试。下面节点又变成杭州了。5G WiFi 测速是跑450、460、470、480、480、490、496、504。iPhone 6s 的5G WiFi 竟然能跑509，iPhone 11以后支持 WiFi 6，能跑600-700兆，这个是 iPhone 6s 支持 WiFi 5，也能跑到500多，我觉得这个速度还真可以。然后我们再连一下 WiFi 7路由器，就是前面这个 WiFi 7路由器，我们看一下连 WiFi 6路由器和 WiFi 7路由器的速度有什么区别。我们先连 WiFi 7路由器的 2.4G。瓶颈肯定是在手机，我只是试一下老手机的连接速度。现在这个节点又变成上海了，反正节点变来变去的无所谓，因为我现在测的速度是碰不到那个极限的，好像快一点点吧，跑到70、69，刚刚是60多吧，应该是快了5兆，上传速度一样。现在连的是5G WiFi。我已经感受到手机有点热了，可能测速比较耗费 CPU 资源。现在是连接 WiFi 7的5G WiFi，好像是比刚刚一样，也是500出头，好像是比刚刚快一点点。快5%左右，5%-6%这样，刚刚是500几，快10%，现在是560，对吧？但是这个是上海节点啊，上海节点，刚刚节点也不一样，我再切回去看一下，再切 WiFi 6的雷克A60，雷克 A60被我刷了系统了，第三方系统优化可能不是太好，但是跑500-600兆应该是没问题的。再试一次啊，看看它的节点是不是上海啊？现在节点是相同了，我们看一下速度。节点相同的情况下，好像也比不上 WiFi 7啊，差一点点，差10%，差100。486、18。我们等一下再试一次，我现在再试一次啊。是不是信号不好啊？现在是500出头了，它有一定的误差，现在543。这一点点可能就是误差了，我只能这么说，就是你路由器再好，你只要手机的网卡不行，它照样协商到一个比较差的速度，所以提升还是很有限的。因为我磊克A60放的比较远，那个 H3C 的 N136 Pro 是放在桌面上的，离手机很近，所以这两个距离可能会有一定的差距，有这么一点点的误差，我觉得应该是正常的。这次又是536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 WiFi 7的 H3C N136 Pro，现在又变成杭州节点了，我还是把它换成上海节点。这个联通上海节点，相同节点误差会稍微小一点。现在是530，对吧？可能刚刚是瞬间那个网络质量特别好，现在是一样的，就一样。我是觉得是肯定是一样的，不管是 WiFi 6、WiFi 7的路由器，你手机网卡不行，你到时候测速还是一样，因为这个 WiFi 的测速是双向的啊，不管是 WiFi 还是有线，它是双向的。比如说服务端是很快，但是你自己的网卡速度很慢，那你只能以自己网卡的瓶颈为最大速度。然后这个手机目前是一个
换了电池，然后目前的情况是它的电池好像是个虚电，它这个官方说明上面写的，刚上的时候是虚电，我充几次电之后再看看它电池怎么样，如果特别差的话，我再给大家反馈，如果能说得过去，我就不说了，我就不留言了。因为毕竟这个电池20多块钱买的，我觉得能把这个手机能恢复成正常使用的情况，我就觉得就够了，也不求跟刚买来的时候一样，对吧？差不多就行了。因为这手机其他的元器件都老化了，加上它这个系统现在新系统也比较费电，计算量变大了嘛，肯定是更加费电了。所以续航只要能说得过去，当个备用机就可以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